你好，欢迎收看11月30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吕慧。为了祈求神明护佑花莲县和敬平安，中华逢来先导道教会一连九天在受封乡的道场举办国泰民安、风调雨顺、经济发达花莲县事时无灾、日日有庆焚香祈福消灾活动，祈佑花莲县可以和敬平安。为了祈求疫情风灾侵袭地球以及整个台湾消灾解厄，让先民们能够大家和敬平安，中华逢来先导道教会举办国泰民安、风调雨顺、经济发达花莲县事时无灾、日日有庆焚香祈福消灾活动，并且在受封乡东方木工道场来办理法会。这次咱做法会是由咱东方木工讲师落来，咱要来做来风调雨顺、国泰民安，要来将咱这暴力之气哦，来给转化和平之气落来，给大家咱这老百姓未有迄个冲动之心啦，哦，要让咱大家人会当有安稳的生活，甲咱地球这所有的人员，哦，会当安和乐利，然后安和乐业，哦，会当有这个生活空间，通啊，让咱这的人会当好好的相处。啊，这次是爱感谢咱这服务人员，甲这理事监察，吼，啊，甲首席顾问对咱这贡献，吼，啊，尽心尽力，感谢各位，吼，啊，祈求吼国泰民安、风调雨顺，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中华逢来先导道教会首席顾问吴吉生表示，台湾可以说是受到疫情几天的影响，让大家生活是相当辛苦。东方木工大发慈悲来办理法会活动，就是要让台湾能够回归到以前一样快乐的生活。大家都知道这两三年哦，因为疫情的关系哦，人跟人之间的距离都疏远了。那希望未来我们透过这个疫情减缓哦，那大家都可以过正常生活。那我们这次也来祈求这个东方木工哈，来庇佑我们这个全世界哈，这个疫情可以消退哈。啊，当然我们这个位处这个东部哈，我们的花莲哈，那我们也更希望我们这个事时无灾哈，这个风调雨顺哈，那东方木工哈的慈悲哈，让大家都可以在这里哈安居乐业哈，那丰衣足食，好，那希望大家有空都可以来受封这边，来跟东方木工来做参拜祈福。那预祝大家新的一年哈，我们可以过新的生活，过正常的生活。中华逢来先导道教会秘书长余金华表示，地球的磁场即将有大改变，将会影响所有的生活环境。疫情等大灾难降临到台湾以及整个地球，东方木工大派慈悲，特别指示办理法会活动，希望透过这次的消灾祈福，能够祈佑台湾，让花莲县民能够和敬平安。记者中央收报报道。